大家好，欢迎来到麦火健身出品大麦健身兽，你大麦哥又来了。今天是2019年1227，今天有一个不幸的消息，咱们健美圈又失去了一位优秀的健美者，他的名字叫做扎纳柔塔。他不仅是一位优秀的比基尼选手，同时也是一位职业联盟的裁判和 NBC 的主裁判。在这里我只想说，走好吧妹妹。最早呢，这个不幸的消息是由 digitalmuscle.com 放出来的。具体的原因呢，它不是因为跟这个训练什么的有关系，它是被车撞了。这位运动员呢，可以说相当知名，而且呢，人家是裁判，所以很多选手啊，还有职业联盟的这个大佬啊，都认识他。平时啊 ，muscle contest 人家比赛，人家还去做裁判呢。看到这个消息啊，我的心情还是非常沉重的。而他的社交账号呢，永远定格在了11月18号。好，接下来咱们回到主要内容。这个八届奥赛冠军罗尼库曼最近和澳洲小李子好像吵起来了，是真吵还是假吵啊？到底出现了什么事儿？最近油管上一个非常知名的访谈节目访问了罗尼库曼，其中有一个问题是，这罗尼库曼你最恨的一个健美运动员是谁？这罗尼库曼马上回答，我最恨的人是澳洲小李子。因为啥呀？因为澳洲小李在1997年铁人赛的时候赢了他，当时小李子取得了第二，他取得了第三。这采访的时候，罗尼库曼说当时的感觉可以说是很糟糕。罗尼库曼表示，我是一个大个，这李普瑞斯是一个小个啊，你说说这我还输了他了，当时感觉特别不好。当时这场比赛还挺知名的哈，还有 DVD 专门的这个当时的录像。第一名当时是弗莱克斯惠勒，第二名李普瑞斯特，第三名罗尼库曼，是1997年的事儿了。大家看左右两边，左边是当时的李普瑞斯特是第二名，右边是罗尼库曼。李普瑞斯特当时的手臂可以说也是惊为天人呐。而大罗尼库曼的手臂咱们可以看到细节也不差，大罗尼库曼毕竟是1米8几的大高个啊，再看着胸肌背肌，这腹肌虽然和李普瑞斯特他风格不太一样，但是以我现在的眼光，我肯定判罗尼库曼胜过李普瑞斯特。实际上在下一年1998年，罗尼库曼就取得了奥赛冠军，然后连续八届。不过说实话，李普瑞斯特这个手臂现在还真没地儿找去。在罗尼库曼接受采访完之后，这个海外知名的健美媒体 XMuscle 马上采访了澳洲小李子。这一采访我这一看呢，哎呦，这李普瑞斯特穿上了牧师服，他成了一个牧师。这李普瑞斯特的思维在澳洲人里也是相当的奇特，可以说是神人。结果在主持人问到，你对这个罗尼库曼说他最恨你有啥看法，人家李普瑞斯特好像还蛮不在乎的，根本没把这事儿当事儿。李普瑞斯特呀又简单说了一下9798后来这些跟这些大佬的一起比赛的一些事儿，就简单一笔带过了。这其实并不是说罗尼库曼真恨他，或者真打起来了，也没到那程度。而今天另一个让我感兴趣的消息，就是2020年阿诺德美国赛，其中古典健体项目，我看到了第一名。这位选手，咱们看他的名字 SANTI， 哎，这简称三 T。这三 T 不，我有印象啊，这不是有一个绰号叫古巴导弹吗？不就是他吗？这不是一个212选手吗？在这个今年还和咱们的那谁山岸秀匡一起比过赛呀。还记不记得这场比赛在今年6月份叫 Europa， 当时山岸秀匡取得了冠军，一举进入2019年的奥赛。在这场比赛呢，我印象很深，也就是在这场比赛我记住了三 T 这位古巴导弹。哎，不对呀，我后来又查了一下，在2018年阿诺德美国赛上，他同样这位212选手参加了古典健体，他还取得了第七名。这位选手可以很自如的在212和古典健体来回穿梭。哎呀，你说这是咋回事？有的古典健体运动员在2019年奥赛之后纷纷转去了212，这位选手古巴导弹三 T 却从212又转回了古典健体。你看看2019年他参加了两场不同的比赛，左边 Europa 212，右边啊，这个是叫什么波多黎各啊，他取得了亚军，还是古典级别。哎呀，这三 T 挺有意思的啊，
平时你大麦哥还特别喜欢这个运动员，平时看他这个运动员发的动态啊，特别的和谐，特别的人呢挺随和的啊，而且说话的一套一套，一溜一溜的。三体啊，可以说在健美圈还是比较知名的，而且人家三体啊不卑不亢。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有一次啊，他说我三体去做 guest posing， 我就那么多钱啊，如果你们主办方嫌贵，找别人啊，别找我。我是有价格的。哎，他这话一说呀，我这马上就喜欢上了三弟。人三弟很有个性，而且很会经营自己，在圈里很知道怎么把自己的身价提高。三弟啊，在2016年就开始212和古典健体穿插。你看多伦多第四名古典，结果在迈阿密这个海滩肌肉赛取得了参加了第212级别。我挺喜欢他啊，小伙呢身材不高，我觉得肌肉形态还是不错的。啊，特别是他的这个还能做出真功夫，在212级别。总之呢，不管怎么说嘛，看着都挺舒服的啊。但是呢，他好像是手臂呢，我觉得是不是有点短呀？可能是他的唯一的劣势吧。他呢，我觉得台上的风格呀，整体的这种状态呀，我觉得都不错。最近呢，刚刚采访过罗尼库办的那个知名的油管媒体，这个人在接受RX Muscle 采访的时候，他说啥呀？在谈到健美这个行业的人这个发展的时候，他说在健美行业，如果你没有个性，你不好混出来。因为健美运动它属于一个社交型的行业，比如你没有什么特点或者不爱社交，这种呢赞助商和营养商呢就不愿意找你。而且你没个性的话，人家他怎么包装你，怎么捧你，你红不了。你看啊，罗莉温克拉有个性，凯格林有个性，你别看杰瑞米，我跟你说杰瑞米他绝对有个性，是这么一个人。有的观众可能不太同意，说哎，每个人的性格都不一样啊，那肯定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个性。我跟你说还真不是，这种个性呢可以说是一种风格，一种气场。举个例子吧，我觉得菲尔西斯就属于不是说很有个性，但是肌肉人家实力很强，这个也能出来。而凯格林就属于实力又强又有个性，这个如果你的实力不是很强，再加上你想吃这碗饭，再加上你还没啥个性，这行就很不容易混出来。他就是这个意思。这个主持人还说的说啥呀，如果你混不到前五，你就别浪费时间了。虽然我不赞同他这种观点吧，但是确实能说明这个行业的一个特点。最后呢，要回到咱们三体身上啊，这位选手实力呢不是说很强，但是呢有很强的个性，而且呢人家呢不卑不亢，做人呢有自己的一套啊，很受咱们的主办方啊、裁判呀、运动员呀这些受欢迎，这个就能混下去，有饭吃啊。实际上昨天呀还有很多话题没有说，但是时间太长了，还有个开箱，这今天剩下那个开箱的部分还得在后边。在这西方最重要的节日里，咱们看看这咱们的健美运动员们都咋过的。这不是费尔南多插了耶斯布兰登吗？他正在准备明年阿诺德的比赛啊。这小伙子我特别喜欢啊。好了，在这个节日里我就祝你媳妇快乐啊。大麦哥，你为啥祝人媳妇快乐呀？你傻呀，人家是一家的，祝人媳妇儿是不是就祝他快乐呀？他媳妇儿不快乐他能快乐吗？哦，我明白了，来我自己来一下。哎呀这笑得开心呢，这不是咱们这个1.88米的澳洲大个吗？我经常提他啊，虽然呢有些观众可能觉得他的胸肌呢啊形状不是说很赏心悦目吧，但是这个运动员呢他很坚持啊，有自己的特点。我最初认识他呀还是在一张照片上啊，这张照片就是昨天咱们介绍台湾同胞啊这个摄影师小谢，哎他照的照片。当时你大麦哥还正做激励视频，一看到他，哎呦我都觉得啊我眼睛一亮，当时我的大拇指啊噔他就竖起来了。而杰瑞米呢在节日中呢也没有放弃啊，他在这个健身房呢还做了一个很传统的造型。杰瑞米可以说是非常有性格，你就看这营养品厂商愿意签谁，这些能签的或者是他推的比较多的都是特别有性格的。而杰瑞米呢这次回归之后，他的训练团队啊 Team 杰瑞米呢也没有断啊。我印象很深的就是这位韩国小伙啊叫 CK Kim。哎，这位小伙真的现在跟那会儿比绝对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上，你看着隔吧。好，说起有个性，这位选手咱们这个叫 Dragon Lab 这个营养品是不是很有个性？你看这个营养品厂商赞助的一些运动员啊，像达拉米啊，像这位女选手巴克，还有一个挪威大块头，还记不记得
就是身材很大，很像怪兽，手里老拿一朵花，坐在家里门前的小门那，是不是闻着花香？就这种有个性，你明白吗？这拔克就不用说了啊，你看看去，他什么都敢发。我跟你说，他就俩字儿啊，胆儿大，再加仨字儿，魂不吝。而凯格林可以说是绝对的健美当中的艺术家啊，口才一级棒，这画画一级棒。健美运动员中舞蹈啊，这水平也可以说是一级棒，肌肉水平阿诺德冠军，是不是？奥赛第二名也是一级棒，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菲尔西斯七届奥赛冠军粉丝330万，这凯格林粉丝不是奥赛冠军550万粉丝，多了200多万。好，接下来在节日中的 Patrick Moore 也没有放下训练的脚步，这不，他健身完毕，给大家展示了一下节日中的 Patrick Moore。 Patrick Moore 最大特点呢就是好看啊，以他这种状态，我觉得明年阿诺德赛进入前五，我觉得问题不大。有的人说呀， Patrick Moore 有点像当年的罗尼库曼，我不倒不觉得他像罗尼库曼，因为罗尼库曼呢，他本身的肉质呢是偏软。不过说实话，我真的不是特别喜欢罗尼库曼的肉感。你要说肉感呢，我还更喜欢布兰登咖喱。对 Patrick Moore。这个减脂之后的肉感也非常好，质感纹理感都非常强。我是裁判的，我肯定喜欢这样的肌肉类型。威廉伯纳克的肌肉呢，你别看这小伙子，这小伙子肌肉好看。本次阿诺德赛上呢，刚才提到的这个古巴导弹还会遇到咱们的歪脖大将。歪脖大将本次过节呢也没闲着，也是到了健身房自己进行训练。为啥呀？带着任务呢。他的教练是谁呀？咱们 YCT 的创始人优的大师啊。歪脖大将在前几个星期也加入到了 Redcon Y。 我跟你说啊，你别看人家歪脖大将平时人呢挺低调，也不善于发什么社交媒体，但人家这一个歪脖就已经有个性了，前三稳了吧。阿诺德赛，说实话，在这么多健身网红中，我觉得安德令是最什么呀，最是具有持久性、一致性、连贯性，一直保持着训练状态的这么一个健身网红。你看小阿诺时练时不练，史蒂文曹呢是练了也不让你看，到底练没练你也不知道。杰夫赛德就不用说了，经常在家练也是时不时的。可以说就安德烈一个人，只要我看见他，准在健身房里训练呢。这就叫什么呀，叫敬业。好，接下来咱们安德鲁在节日期间没有放弃训练，为啥呢？这阿诺德冠军他要捍卫自己的头衔呢，别到时候被这个布兰登啊或者菲尔南多插了，把冠军夺去就不太好了。不过我又仔细看了一下名单呀，整个名单里的对手还真有没有谁能和咱们安德鲁抗衡，除了那个2018年的奥赛冠军布兰登。好，咱们现在看的就是2019年阿诺德赛安德鲁取得冠军时候的状态。为啥在阿诺德状态这么好，一到奥赛就歇菜了呢？而就在与此同时，曾经的阿诺德冠军布兰登也放出了最新的肌肉状态。哎呦，我的奶奶，这腰带不错呀。说起这腰带，就让我想起来昨天的咱们这个啊，刚刚收到的包裹里一条肖恩雷登2018年签名腰带。这欧利姆做的这条腰带，我看啊，我平时训练天天都得戴，戴完之后啊，整个腹肌平坦，而且呢腰不会粗。我跟您说，平时布兰登训练的时候，可以说腰带不离身，这样呢才能有细腰平坦的腹部。好，接下来啊，咱们看看刚才提到的杰夫赛德。杰夫赛德最近肌肉确实有点长了啊，伤好了之后确实进步挺快。可以想象2020年健美行业大爆发，杰夫赛德也趁着这机会想卷土重来。毕竟杰夫赛德呀可以说是一名职业选手，曾经呢也被咱们的乔韦德接见过。而且呢说实话，杰夫赛德整个的天赋作为健体来说还是不错的，胸肌特别好看，特别是他胸肌的外沿。杰夫赛德呢在这个最近的事业有所提高，他在印度搞了一个什么呀，杰夫赛德 Classic 点印。这去了一趟印度搞了这么一个东西，在1月18号在哪儿，
在这个孟买，在印度最时尚的都市孟买搞的，他自己还搞了一个独特的级别，有点搞得像 WBFF， 还有一个什么级别叫什么比基尼 Diva。 所谓 Diva， 你看的 Diva 就是身着这种左边这个 服装的这个服饰，有点像什么的那种巴黎大磨坊啊，百老汇的表演啊，穿这种服装上台，这叫 Diva。 如果你不好理解呢，就是用中文解释，就是滴了哇啦的，就身上这些装饰品啊，滴了哇啦的，就这意思吧，能听懂了就行了。最后呢，给大家也补充一些知识啊。说起巴西这健美，以前说了巴西健美有几个大将，除了健体三剑客之外，还有一个26岁的，但是实际上还有一位比较知名的这个健美选手，就是这位212的老将啊。这位老将今年还参加了奥赛啊，整体肌肉形态我觉得还挺不错的，虽然做 posing 的时候整个这个脖子和脸呀，感觉还挺逗的。他的名字呢不好念啊，这是典型的这个南美的发音，叫 Adorado。 看这位的参赛历史也挺悠久的，2012年，嚯，2013年2月2日第五奥赛，哎呦，奥赛第二名，嘿，可以呀。2015年2月2日第五名，2016年2月2日第四名，哎呦，可以呀，这巴西大将了不得呀。这今年2月2日2019年第七名，可以。可是昨天呢，我再一看他动态，哎呦，我的奶奶，咋了？进医院了。写的啥我看看，这是肌翻啊，手术是成功的，外科医生，外科啊，不是内科啊，那就好，不是疝气可能啊。咱们看看是啥病。哎呦，这专门做这个奥赛皮带的这个也发了信息， What happened my friend， 他说。结果这位巴西大将在下边回复 Shoulder， 哦， Shoulder 肩部拉伤，这悬着心呐，终于放下来了。哎呦，这下边回复那是不是法国黑人大将吗？这个比耶卡，哎，你说说啊，比耶卡也突然发了一条，你说说这人呐还是心好，很善良。最后呢，咱们不要忘了他，节日之中的他还在进行紧张的训练。这位小伙子我挺喜欢啊，上回呢虽然那个没有取得职业卡吧，全场冠军只取得亚军，这位小伙子呢平时的训练状态啊，肌肉形态我特别喜欢啊。没关系，这位小伙子已经被那谁看上了， FST7 教练看上了，前途可以说两个字，努力了。哎呀，你看人这包装是不是都给你垫得满满的，这心呐太细了，你说说，哎呦，这大盒子是什么呀？我的奶奶，这包装太漂亮了，纽Trent诺特兰德，知名营养大厂啊，这设计太棒了，这艺术家啊，就是有艺术啊，这是什么呀？咱们打开看看吧。哎呦，我的奶奶，这盒子太棒了啊！咱们搁在一边，咱们打开翻开看看这是何物？哎呦，我的奶奶，我的奶奶。训练鞋呀，我的天哪，这鞋太棒了，哇，太棒了，我太喜欢黄色了，就知道我喜欢黄色，你说说 New Trend， 哎呦，这大鞋训练鞋太棒了，这穿上是不是得多蹲50公斤呢啊？你看看，再看看这双鞋，哎呀，我的奶奶，哎呦，你看看，再看看这牌子，对不对？43呢，正合适啊，你说说，我的小啊，不是我的脚啊，它有点小。你看看这牌子，纽特诺特兰德，什么呀？经典力量系列，大黄蜂训练鞋，怎么样？不错吧？哎呦，你看看这穿起来俩字儿啊，啥呀？很舒服啊！你看看，你摁一摁，你摸一摸啊，你摸一摸这底儿，是不是？啊，你摸一摸这底儿，你听听。你听听，这绝对舒服啊，你训练绝对没问题啊，这再是不是你再硬的地你穿上它，你深蹲你训练你绝对没问题啊，你看前面保护的脚趾都给保护好了，这鞋好看呐，这鞋漂亮啊，你看看这鞋穿上去啊，这出去一看你是这练家的呀，我的奶奶，你不是一般人啊。好，咱们把鞋搁到一边，哎，你看看，哎呀，这盒子简直是太棒了！哎呀，你看看，这箱子都空了。We both have thoughts of leaving.
thoughts get thrown around, but we keep going on believing, and on till we're all cried out, 'cause we don't feel like throwing it all away. We don't feel like